为什么要听这本书？了解社交网络巨头 Facebook 的发展故事。大家好，这里是路上读书，我是鲁阳。在咱们每个人的智能手机里面啊，除了基本的电话、短信、通讯录功能以外，肯定还有各种五花八门的手机应用。从衣食住行啊，到教育娱乐，那是应有尽有啊，360度无死角的方便和丰富我们的工作和生活。那你知道全球用户量最大的手机应用是什么吗？没错，它就是今天我们要讲的主角 Facebook。作为世界上最大的社交网络， Facebook 的注册用户已经覆盖了超过全球四分之一的人口。2018年月活跃用户高达22亿。不过呀， Facebook 最早是从网站业务起家的，那战绩也是相当斐然，一度超过了谷歌，成为了用户访问量最大的网站。那随着智能手机流行开来， Facebook 在2012年开始把重心转向了移动端市场。但当时呢，公司的股票刚刚上市，人们又普遍不看好它的移动端业务，结果这股价就刷刷刷的下跌了 50%。 Facebook 甚至是惹上了集体诉讼的官司。可是这些呢都没有打倒 Facebook， 在过去几年里，公司的业务蒸蒸日上，不仅用户量越来越大，还收购布局了 Instagram、 Messenger、 WhatsApp、 Oculus 等几大社交产品，从文字、图片、通话、视频、虚拟现实等等的角度，全方位的建设社交平台体系。那企业的业绩好了，股票自然也就是牛的可以啊。跟2012年9月的低点相比， Facebook 的股价在过去6年里涨了十几倍，那公司的市值更是超过了5000亿美元，一跃成为全球前十。而作为创始人马克扎克伯格的身家，哎呀，也是水涨船高啊，成了福布斯最年轻的亿万富豪。哎，他的财富甚至超过了股神巴菲特。那么 Facebook为什么能够吸引如此多的用户，建立起庞大的社交帝国呢？扎克伯格又是怎么从一个80后的娃娃 CEO 成长为真正的企业管理者呢？答案都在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本书《Facebook 效应》里面。这本书讲述了 Facebook 从哈佛大学的一间宿舍里诞生到风靡世界的全过程，也记录了几位年轻的小伙在创业过程当中经历的矛盾与挑战，最终改变了几十亿人生活方式的成长故事。好了，话不多说了，大家不妨啊带着下面几个问题跟我进入今天的节目。第一，什么是 Facebook 效应？第二，在被谷歌垄断的传统线上广告行业， Facebook 是如何另辟蹊径创造出更有效的广告新模式呢？第三， Facebook 除了作为社交网络之外，还给我们的社会带来了什么价值呢？初露锋芒，诞生在哈佛宿舍里的社交软件。要说 Facebook 的故事，当然得从扎克伯格说起。1984年，扎克伯格出生于美国纽约的一个犹太人家庭，他从小就是个电脑迷，中学就开始自己设计程序啊，编一些通信类和游戏类的软件。到了高中呢，他已经算得上是个自学成才的编程高手了。微软和美国在线这两家巨头公司都想等他毕业之后就把他招募麾下，但是18岁的扎克伯格偏偏啊两家都没选，而是决定到哈佛大学继续深造。在哈佛，扎克伯格选了两个专业，计算机和心理学。跟大多数的学生一样，扎克伯格也喜欢跟宿舍的室友们谈天说地，不过这帮小伙子聊的呀，不是八卦，也不是球赛，而是设想互联网未来有什么新趋势，能提供什么新服务。其中他们最关心的一个话题就是互联网的透明化。他们觉得呀，随着信息越来越开放，分享的程度越来越高，一个重大的事件发生或者一种价值理念的推广，可能不再需要人们刻意去推动，而是会自然而然的发生。那么有什么办法能让大家分享自己的信息和观点呢？当然就是做社交平台了。
于是扎克伯格打算试试水，一连编写了好几个社交型的小软件。2003年9月，扎克伯格做了一个叫 Course Match 的程序，学生们呢可以用它轻松地查看别人的课程表，也可以看到某一门课的选课名单。这个方便的程序很快就吸引了几百个用户。到了10月呢，他又用8个小时开发了一个叫 FaceMatch 的网站，干啥的呢？选校花和校草的。网站每次会挂上两张男生的照片和两张女生的照片，让大家投票，哎，看谁人气最高。这个网站一下子火了，学生们抢着去投票，结果呢，把哈佛的服务器给挤爆了。最终由于内容低俗和照片涉及侵权，网站被强制关闭。啊，因为这个事儿，扎克伯格甚至差点被学校退学了啊。但是我们啊，从这些小打小闹当中就可以看得出来，他确实能够理解用户的需求，而且啊，他也有能力创造出人们爱不释手的社交产品。 FaceMatch 这个事件过后，扎克伯格反思了一下，他觉得自己的方向没错啊，但就是卡在了侵权的问题上。怎么解决呢？巧的是，当时在哈佛的学生当中啊，正好流行一个叫 Friendster 的社交网站，用户呢可以自由创建啊个人简介，发布个人照片。扎克伯格哎就茅塞顿开啊，要避免侵权问题，哎，最好的办法不就是让人们自己上传资料吗？如此一来，就相当于把传统的这学校花名册从线下搬到了线上，让大家更方便的结交新同学，还能随时互动，分享校园里面的新鲜事儿。那理清了思路了，扎克伯格那就说干就干呗，利用寒假的功夫刷刷刷写了几个程序，在2004年1月做出了网站的雏形，取名 Facebook， 也就是花名册的意思嘛。这一次呢，扎克伯格动真格的了啊，他不仅注册了一个公司来专门运营这个网站，还拉室友们啊入伙一起创业。 Facebook 的第一个用户啊，当然就是扎克伯格自己了啊。接着呢，他的室友和左邻右舍也纷纷加入，他们用通过邮件邀请了更多同学注册。事实证明啊，扎克伯格确实有两把刷子，网站开通了仅仅一周，就有一半的哈佛本科生注册了 Facebook。 那接下来的几个星期呢， Facebook 进一步扩大了范围，把斯坦福等等大学的大学生们也变成了用户。那这样 Facebook 的用户量很快就破万了。聚焦产品，上线令人痴迷的图片功能。虽然 Facebook 公司的核心团队只有四个人，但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呢。扎克伯格总揽大局，室友达斯汀·莫斯科维茨分担一部分的技术支持，那另一位室友克里斯·休斯充当网站的官方发言人，还有一个出身商人家庭的同学爱德华多·萨维林，他主要是出钱并且提供商业运营思路。那趁着社交化的热潮啊， Facebook 的用户量急剧增长，到了2004年6月，网站用户已经突破了10万个。那如此巨大的访问量当然逃不过广告公司的注意了，他们纷纷找上门来要谈合作。扎克伯格看中的是用户体验，他觉得啊，发广告可以，但是这尺寸啊得够小，而且数量得够少，而且商业性不能太强，反正啊就是不能让用户觉得不舒服，至于收入呢，只要够本就行了。可是出钱的这位萨维林却不愿意了，说你扎克伯格就知道一门心思的搞技术和产品，根本不在乎赚不赚钱啊，这哪是做生意的样子呀，都说这道不同不相为谋啊。最后萨维林和扎克伯格彻底闹掰了，萨维林冻结了自己名下的公司银行账号，哎，没有了资金支持， Facebook 眼看就要歇菜了。幸运的是，就在这个节骨眼上， PayPal 的联合创始人彼得蒂尔给 Facebook 伸来了一根救命稻草，一次投资50万美元。蒂尔认为啊，在21世纪做投资最重要的是看企业对全球化的贡献，
而 Facebook 可以搭建一个跨越国家和民族的社交网络，自然是再理想不过的投资对象啦。虽然蒂尔的这笔钱呢让 Facebook 活了下来，但是对于 Facebook 的未来，扎克伯格心里啊是没底的。为了分散风险，他开始尝试丰富产品类型，设计了点对点的图片分享网站，叫做 Wirehawk。 可是即便有 Facebook 作为流量入口，这个 Wirehawk 它的访问量啊还是小得可怜。看起来啊，集中精力做 Facebook 这一个产品似乎才是更明智的选择啊。为了能够全身心的投入公司运营，才上大二的扎克伯格从哈佛就辍学了。到了2005年呢，图片存储类网站开始大规模的兴起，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分享图片。但那会儿的 Facebook 网站上啊，每个用户只能上传一张图片当头像，怎么才能让产品跟上潮流呢？扎克伯格想起了之前夭折的 Wirehawk 项目，他认为 Wirehawk 之所以会失败，一是因为图片只能分享给某个特定的人，范围太窄；二是图片保留了原来的分辨率啊，加载速度太慢。于是技术团队针对这两点进行了改进，不仅让图片可以分享给全部好友，而且在上传时自动压缩分辨率，提高上传和加载的速度。 Facebook 的图片功能正式上线。在当时呢，还有一个叫 Flickr 的图片网站，它有一个特殊功能，可以让用户给图片加标签，这样一来呢，大家就能够根据这个标签来搜索相关图片。哎，扎克伯格觉得，哎，这个做法值得借鉴，不过必须得有属于 Facebook 的特色。对于一个社交网站来说，大家最关注的图片信息当然是里面的人，因此人名成了 Facebook 图片的唯一标签。那用户在发照片的时候可以标记上自己和朋友的名字，当然了，你们必须在 Facebook 上是好友才行。就这样， Facebook 的图片功能加强了用户之间的互动和联系，很快流行开来。短短一个月，有 85% 的用户都出现在照片的标记里。不仅如此啊，每当用户在照片里被标记，都会收到一封提示邮件，这可让人忍不住去看看，哟，谁发了我的照片啊，拍的好不好看呀。如此一来，网站的访问量进一步增加。拒绝被收购，做一个真正的管理者。随着图片功能的推出和用户范围的扩大，2005年Facebook 的用户量已经突破了1000万。对于学生们来说，用 Facebook 是一种时尚，而在资本市场， Facebook 也成了香饽饽了。无数的投资者们蠢蠢欲动，都想要分一杯羹。可是扎克伯格对于融资的态度非常的谨慎，他不想把 Facebook 变成一个普通的硅谷创业公司，几个月拿一笔融资啊，过几年就卖掉公司或者说上市圈钱。他希望啊按照自己的想法和节奏来经营。2005年2月，扎克伯格在一次会议上认识了华盛顿邮报的老板丹·格雷厄姆。格雷厄姆呢也看上了 Facebook，为了说服扎克伯格跟自己合作，他承诺不会对公司施加任何压力。这让扎克伯格有些心动了，双方开始谈融资合作的事情。嘿呀，这下可好了，其他投资人收到了风声，纷纷按捺不住了。在短短一个月内，就有12家风投基金和4家大型科技公司找上门来。传媒巨头维亚康姆公司甚至表示想用7500万美元收购 Facebook， 然后呢再把它合并到 MTV。 这意味着只要扎克伯格点头同意，凭着他手里接近 50% 的公司股份，就能够轻松入账3500万美元，摇身一变成为千万富翁。但是呢，他还是拒绝了收购的提议。为啥呢？原因还是跟之前一样，他没想把 Facebook 当成赚钱的机器，而是把产品管理和用户体验放在第一位，希望 Facebook 能够给人们带来更透明的信息分享方式，增加人们之间的理解和关心。不过呢，随着 Facebook 的规模和名气越来越大，扎克伯格就慢慢意识到，光知道怎么做好产品远远不够，
还必须了解如何管理企业，才能经受住发展过程当中的重重考验。就拿这个招聘员工来说吧，如今估计人们啊都争着抢着想去 Facebook 上班，但是在2005年那会儿，最优秀的程序员压根儿不会考虑 Facebook， 因为大多数人呢并不看好社交网络这个行业，他们呢要么选择谷歌、微软这些大公司，要么就自己创业。为了吸引人才，扎克伯格啊可是使尽了浑身解数，又是展示宏图伟业，又是施展人格魅力的啊，他还拿出了优先认股权作为诱惑，再加上蒂尔和其他投资人的人脉和背书，这才从谷歌挖来了好几个员工。那另一个巨大的考验是随时爆发的公关危机。咱们之前说过 Facebook 的图片功能大获成功，团队认为这很大程度上是因为用户啊喜欢看到好友的最新动态，而新的图片带来了新的信息。于是呢，在2006年团队花了好几个月开发出一个叫动态新闻的新页面，按照时间顺序把用户所有好友的动态信息啊通通的显示出来，包括谁分享了什么链接，谁加入了哪个群组等等，希望进一步啊方便用户获取信息。可没想到事与愿违，动态新闻一上线，用户们纷纷抗议，说自己的一举一动都公布给了每个好友，有种被偷窥的感觉。由于呢这事发突然又关系重大，扎克伯格立马跟同事们紧急讨论，最终决定保留动态新闻页面。团队一边发表两封公开信来安抚用户，另一边呢赶紧在48小时之内推出了隐私设置功能，让用户可以自行选择广播自己的哪些信息。那这次呢及时救场，让用户们的态度180度大转弯，抗议声很快平息，人们甚至爱上了改进之后的动态新闻功能。那虽然说啊，这几次考验21岁的扎克伯格都闯关成功了，但要做一个真正的管理者，除了考虑完善产品和用户体验以外，更重要的是规划公司未来的发展战略。那么接下来 Facebook 会怎么走呢？建设开发平台，做互联网领域的微软。我们前面说到，扎克伯格通过反思 Facebook 图片功能的成功原因，认识到了新信息的重要性，并且推出了动态新闻的功能。不过这还没完，在和其他图片存储网站做比较的时候，他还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虽然 Facebook 上面的照片分辨率啊都很低，几乎是没法打印的，而且功能很简单，甚至啊都不能调整图片的顺序，但是上面的照片数量却远远超过了其他图片网站。类似的怪事还有很多，比如说 Facebook 的工程师们曾经很不走心的拼凑出了一个活动邀请的功能，结果无心插柳，在 Facebook 上使用这个功能的用户量甚至超过了专门做活动邀请的 Evite 网站。扎克伯格也很纳闷啊，诶，为什么 Facebook 的功能跟同类网站相比并不完善，甚至还有很多缺陷，却偏偏会更加的成功呢？这思来想去啊，扎克伯格最终找到了答案，那就是社交网络的整合效果。不管是图片还是活动，分享才是关键。如果做不好人与人之间的传播，无论功能有多完善，也还是会失败。而 Facebook 恰恰构建了一个强大的社交网络，每个人都是一个节点，人与人之间的好友关系就是路径，任何信息都可以通过这个网络得到快速和有效的传播。既然如此啊，怎样才能把这种传播力量发挥到极致呢？扎克伯格脑袋里面冒出了一个大胆的设想，把 Facebook 建设成一个开发平台，就像微软的 Windows 操作系统一样，让人们自由地在上面发布自己开发的软件。2006年8月 Facebook 迈出了向平台转变的第一步，推出了应用程序接口。软件在接入应用程序接口以后，用户就可以直接用 Facebook 账号登录，并且通过动态新闻展示给好友。
这些软件将会获得用户在 Facebook 上的部分数据，比如说头像和好友列表。那这种合作模式在今天已经是稀松平常了，但是在当时那绝对是个创举啊。公司的一些高管表示啊，不能接受，他们觉得这简直就是把 Facebook 的用户网络和数据白白送人嘛。面对反对的声音，扎克伯格没有动摇，他认为把 Facebook 平台化有三大好处。一是丰富 Facebook 网站的内容，让人们愿意花更多的时间使用网站，从而增加用户粘性。二是把具体的功能程序交给更专业的人做，这不但会减轻技术团队的负担，还能优化 Facebook 的用户体验。三是公司可以通过平台进行更广泛的合作，巩固自己的市场地位。这一点啊，我们可以类比现在的微信小程序，微信正是通过这种方式把自己做成了一个平台。就这样，在扎克伯格的带领下，技术团队夜以继日地忙了几个月，终于在2007年5月把平台搭建完毕。为此 Facebook 筹办了第一次 F8 开发者大会，向整个互联网行业公布了这个大新闻，并欢迎软件公司免费使用 Facebook 的开发平台。功夫不负有心人啊，这个大工程给 Facebook 带来了脱胎换骨的变化。短短半年内，平台就上线了25000个应用程序，人们可以在 Facebook 上规划日程，查看股票行情，听音乐，看视频，玩各种休闲小游戏。结果 Facebook 不仅增加了现有用户的使用时间，更是吸引了各个年龄层和不同领域的新用户。到了2008年5月， Facebook 的活跃用户超过了7000万人。如果说在此之前，在大部分人眼里， Facebook 只不过是一个大学生玩票的产物，那么在开发平台建成之后，所有人都对它另眼相看了。 Facebook 从此正式迈进了高科技行业的核心圈子。流量变现，找到独一无二的广告形式。虽然在2007年底 Facebook 的用户量已经快要破亿了，但相比之下，公司广告收入的增长速度却逊色太多。扎克伯格心里清楚，如果不扩大收入，就没法买更多的服务器，也就养不起越来越庞大的用户群。但是他仍然坚持最开始的原则，那就是广告一定不能影响用户体验，否则宁可选择不赚钱。为此，公司的广告团队想到 Facebook 平台的传播力量也可以利用在广告宣传上，建立起类似于熟人推荐的社区广告系统。比如你在电影网站奈飞上面租了一部电影，而奈飞是 Facebook 的付费广告商，那么你的这个行为就会通过动态新闻广播给所有好友，这就起到了推荐奈飞的效果。可谁知道呢，这个功能一出，又让公司摊上大事了。原因还是隐私问题，用户们觉得自己的隐私受到了侵犯呀。其中一些人甚至是向联邦贸易委员会提交了正式的抗议文件，打算把 Facebook 告上法庭。这让扎克伯格意识到，线上广告这块业务还是得交给专业人士才行啊。找谁呢？他看中了谷歌公司广告业务经验丰富的高管谢利·桑德伯格，成功的把他挖来当 Facebook 的首席运营官。桑德伯格上任的头一个月里，先后开了8次讨论会，每次都是从早上6点一直开到晚上9点，才终于找到了一种让扎克伯格满意的广告形式。要知道啊，桑德伯格的老东家谷歌是当时互联网界广告巨头啊。谷歌做的是搜索引擎，商家可以通过给广告费让自己的链接在搜索结果当中更加靠前。不过这种广告方式有个前提，那就是用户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否则没有针对性的投广告只会白白砸钱。既然 Facebook 是社交网络，就要走跟谷歌完全不一样的路数。它呢可以直接面向个人，而且还积累了大量的用户数据，完全可以根据用户特征更精准地推送广告，
主动给用户创造消费需求，而且这一块的市场相当巨大。那具体怎么操作呢？首先，商业公司购买 Facebook 的自助广告服务，然后创建自己的主页，并选择广告的展示对象。广告的形式可以是一次性商品试用，比如说点击领取星巴克的优惠券，也可以是一次活动，比如邀请你评论一部最近很火的电视剧等等。如果用户对于某个广告感兴趣，点进去看了，哎，就会成为这个公司的粉丝。以后啊，公司主页有动态更新，用户就会收到通知。而公司呢，也能从 Facebook 获得粉丝的一些数据，比如年龄、性别、居住区域等等，从而更好的开展市场调研和用户分析。扎克伯格对这种广告形式非常的认可，觉得这样呢，既能够让用户看到真正感兴趣的广告，又能让商业公司把广告做得更有意义，还能促进公司和顾客之间的互动交流，实在是一举三得呀。很快，这种新型广告就取代了原来赞助商式的标题广告，而且大受欢迎，在推出后的第一年就给 Facebook 带来了好几亿美元的收入。即便在2009年美国经济严重衰退的时候，公司的广告收入也非常的稳定。 Facebook 从此一跃成为在线广告行业的新巨头。社会使命，让世界更开放，人与人之间更紧密。源源不断的广告收入让 Facebook 迅速实现了全面盈利，手头上有了充足的现金，公司决定展开大手笔的并购项目，希望进一步扩大 Facebook 的社交版图，给人们提供更加丰富多元的社交服务。于是在2012年 Facebook 用10亿美元收购了照片共享应用服务商 Instagram。 2014年他用190亿美元收购了移动消息公司 WhatsApp， 随后又用20亿美元收购了虚拟实境科技公司 Oculus。 大家可能会问了， Facebook 做这么大，为什么来来去去都基本只涉及社交领域，而不去跨个界啥的呢？在2012年的 Facebook 上市招股书里，扎克伯格给出了答案。他在给投资者的一封信里是这么说的：创建 Facebook 的初衷并非是成为一家公司，而是为了实现一项社会使命，让世界更开放，人与人之间更紧密。确实 Facebook 可以算得上是人类历史上凝聚力最强的平台了。本书里呢，有这样一个例子。在2008年哥伦比亚革命武装力量的游击队劫持了大批人质，而在恐怖氛围下生活了几十年的人们都敢怒而不敢言。一位义愤填膺的普通市民实在忍不了了，在 Facebook 上面发布了一篇言辞激烈的文章，而且还创建了一个反对该组织的群组。结果一天之内，群组里就聚集了4000多个成员，很快又增加到了几十万。越来越多的人在这里大胆地表达对于这个反政府武装的不满，他们还联合发起了反对这个组织的全国大游行活动，最终呢，得到了哥伦比亚将近100座城市的响应，参加游行的人数多达1000万，在世界其他城市也有200万人参加了游行活动。就这样，一篇来自 Facebook 用户的文章最终演变成了一场声势浩大的全球性活动。 Facebook 之所以会有这么强大的自发组织能力，根本原因就在于它能加强人与人之间的联系，让每个人都可以成为信息的发布者和传播者。跟报纸、电视之类的传统媒介相比， Facebook 这种新型的互联网媒介改变了信息的源头，给了普通大众更多表达自己的机会。在 Facebook 上面，每个人的主页就是一个分享信息的平台，不管是编辑个人简介、上传照片动态，还是分享网络链接，你甚至都不需要明确表态，只要点击加入某个群组，都能向你的所有好友传达出某种信息。就这样，信息一传十，十传百，
在这个强大而又透明并且超越空间限制的社交网络上实现了病毒式的传播，这就是所谓的 Facebook 效应。 Facebook 效应不仅颠覆了传统的社区和邻里概念，更是改变了人类社会的信息传播机制，把世界连为一体，人们动动手指就能够轻松了解地球另一端发生的故事。 Facebook 给世界带来的这种变化正好印证了扎克伯格创立公司的初心，那就是让信息越来越透明，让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历史的创造者和推动者。不过在世界变得更加开放透明的同时，如何更好地保护用户隐私，在大家更依赖于网络社交的同时，如何加强现实生活当中的交流和沟通，在信息大量分享的环境之下，又如何过滤不良内容，让人们保持思考的能力，这些都是 Facebook 等互联网新媒体给当今时代带来的新挑战，也值得我们每一个人去深入的思考。好了， Facebook 效应这本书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您有什么想法别忘了跟大家留言分享。路上读书，您的音频图书馆，我是鲁阳，咱们下次再见。